Hello，兄弟们，今天本来打算休息一天，洗洗衣服，整理整理个人卫生，没想到不注意把手割破了，衣服也没得换了，只能穿个保安服将就一下吧。把最近攒的一些那个废品去卖了，中午咱吃点喝点。这些都是海边2个月我喝的矿泉水瓶子，都没扔，都攒起来了。这些是在海边卖的游泳圈的商标，我也没扔，看看能卖多少钱。行，让他称一下，看看能卖多少钱啊？哎，啥意思？你这个哪儿的那个不要？怎么还放着纸壳子嘞？啊？你放纸壳子？我取了皮了，不进这儿。几斤等下，3块8。3块8。钱？行。1块9和2块，2块4块6块钱。6块钱。还2个瓶子，6块5。好了，兄弟们啊，一共卖了6块5，中午可以喝个小酒了。中午就吃个简单的麻辣鸡丝，配个米饭。